祝贺的花篮，温馨的气氛。这是旧金山湾区台湾商会在圣塔克拉拉市状元楼举办会长交接的现场。第23届会长徐雅琴卸下重担，由陈阳明接任第24届会长。出席的贵宾有侨委会委员长吴欣欣、驻旧金山经文处处长马中林、世界台湾商会联合总会总会长林桂香、名誉总会长李方信、北美洲台湾商会联合总会名誉总会长张秋雄、加州众议员朱感生、金山湾区文教中心主任严树荣、副主任钟佩珍及侨社代表、侨团领袖超过180位出席。卸任会长徐雅琴指出，商会协助台湾向海外发展，也展现对台湾的向心力。只要有台商在的地方，一定出钱出力，期许商会在新会长的带领下更加茁壮。徐雅琴也感谢商会干部给予他的支持和协助。另外，我要特别感谢我们的马中林处长跟夫人哈，在我们这个今年23届任内，给予我们非常多的指导跟支持。几乎我们的月会哈，不但对我们做专题演讲，那我们的月会呢，重要的这个贵宾他每一次都有出席哈，来为我们加油打气，表示说我们的这个政府是非常的支持我们的海外台商哦，也是因为这样，大家是非常的团结，非常的。就是对台湾的向心力，那真的是大家是不用说哈，出钱出力，只要有台商在的地方，就有我们中华民国，我们台湾哦最坚贞的后盾，大家说对不对？出席交接盛会的吴欣欣委员长表示，谢谢我们雅琴会长过去这一年对我们湾区的我们所有的。我们的侨胞，我们商会的会员，大家的服务啊、哦，我想商会的会长一棒一棒传承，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我、哦、就祝福你，你算是功德圆满啊、哦，圆满的把这个棒子交给我们陈会长。那我也勉励陈会长啊、哦，接下这个棒子，勇敢接下这个棒子。马中林处长赞扬徐雅琴勤劳付出，也恭喜在湾区热心公益的新会长陈阳明。也请再次代表中华民国政府以及中华民国驻旧金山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向我们旧金山湾区台湾商会的历任会长以及我们所有的会员朋友们致上最崇高的敬意。那在雅琴会长一年的领导之内，我们大家都看到有许多的成果。他不但每次的月会都会举办一个非常精彩的这个专业的商业的专业论坛这个座谈，而且这些座谈里面大部分都是跟我们台湾目前当前的这个经济发展有关的，而且请到我也曾经多次请到我们国内来的许多的这些专家学者，甚至一些非常那个重要的主管官员来这边做专题的演讲。林桂香总会长也表达三点，分别为对徐雅琴优秀的表现给予赞扬，也感谢吴欣欣委员长风尘仆仆来到这里，送上对海外侨商的关怀。同时也恭喜热心侨社的新任会长陈阳明。第一点呢，就是说，那个雅琴真的是恭喜你，这一年来你做得很好啊，因为你的上任跟今天要卸任，我都在场，所以呢，我看您这一年也真的是把商会带得很蓬勃了，真的恭喜你。我们需要的就是这样脑筋清楚。这样的一个会长或者一个领袖，他也是狮子会的，再继续领导下去。所以我要恭喜你，恭喜你跟恭喜你的团队。那第二点呢，我真的是很感谢我们的委员长，他千里迢迢风尘仆仆的，昨天到了湾区，我们去接机，今天晚上呢就要回到台湾了，就 less than 24 hours。实在是很不简单，真的很不简单。恭喜Younger， 还有 Teresa， 真的是非常非常感谢你们。总算您有机会哈，因为他一直都在服务，他现在是真正浮上台面来服务。远从亚洲前来参加活动的名誉总会长李方信也说明商会传承的重要性。我们还是商会传承。就像刚才那个张秋雄一直介绍年轻人说：“哎呀，拜托这个大概还到啥岗？我们就是商会，商会就是要传承，就是要讲生意，看笑脸两礼拜，传承给下一代。我觉得这个商会成立这二十四年、二十五年的，应该是要来谈这个话题。
晚会的重头戏是会长交接。新就任会长在吴欣欣委员长、林桂香总会长、马中林处长以及名誉总会长张秋雄的监交之下顺利完成。会长陈阳明指出，未来将继续美台之间的联谊与服务，促进商机并推广文化交流，也计划在今年复办商会感恩节火鸡大餐的共餐服务。我刚刚接任这个会长，就是接着是说我今年首要的任务是能够这个加强扶持我们青商会的成长啊，因为我们这个老会有这个年龄的断层这样啊，然后再来就是说对社区的服务更会加强，好像说我们这个 Thanksgiving 的对社区的这种救助这 homeless 的大餐，我们已经停顿了两三年了，我们今年决定再把它恢复。然后还有一个比较重要一点，就是说我们会推广台湾的产品，然后到美国的市场来做这个。我大概在20号左右会回到台湾去拜会其他的政府部门啊，我希望说得到他们的协助啊，我们让台湾的厂商在美国参加大秀的时候来我们这个 barrier 的区域，我们再给他一个舞台，让他们把台湾的产品更深入的就卖到这个美国市场里面来。吴欣欣委员长、加州众议员朱感生等出席贵宾也分别致赠贺状以及感谢函，表示对新就任会长的恭贺与感谢勉励。第24届团队为会长陈阳明、副会长林振元、林庆顺、秘书长蒋美玉、财务长张文金、总务长林正宏以及领事团队，在北美名誉总会长张秋雄监视之下顺利就任。本则新闻报道由新意旅行社赞助播出。